大家好，我是老魏。今天老魏和大家随便聊聊。上期视频呢，老魏说我回到国内节律失调这个事儿，我给大家解释一下。因为越南的气候呢，它体表温度特别舒服，人在这边待久了呢，其实免疫力会降低啊。我们面对一些极端天气的时候，会觉得哇，这个真的受不了。因为越南既不会很热，也不会很冷。那常州那个地方呢，就是我回到中国以后，我是在常州生活嘛。常州这个地方非常特殊，它是那种湿冷的天气，而且常州和国内的北方不一样，北方是有暖气，在房间里待着非常舒服，体表温度也很舒服。但是常州那地方是没有冷气的，有的家里面条件好的会铺设地暖，那个地暖的成本也非常高，很多家庭是没有铺设的，因为如果房子装修的太早，那个时候还没有地暖，房子装修晚的话，就是那个铺设地暖的成本再加上使用成本是非常高的，所以在常州使用地暖的也是极少数人家，不是每家都用的。那我们普通老百姓是没有装地暖的啊。然后我们在常州那个就感觉一种湿冷，湿冷是什么概念呢？我相信很多人是没有这种体验的。湿冷就是那种怎么说呢？就是你明明穿的很厚，但是你身上感觉特别冷，你特别难受，就是那种冷到骨头里的你除非你房间里烤着火，然后或者说一直在被窝里都会感觉到很冷啊。这种极端天气下，很多北方人到了常州以后是非常不适应的是比如说南京是湿热，比如夏天是湿热有非洲人到南京都会中暑它这个天气非常特殊，冬天是湿冷，这种湿冷的话，北方人很耐冻的那种地方，比如说东北人到了常州，他也会觉得哇，这个天太冷了，那个羽绒服要加得很紧，但是仍然感觉很冷，所以这个气候和越南的气候是没有办法比的。当在越南待习惯了以后，突然到那种气候里面，这人他的生物钟或者一些那个很多东西是乱的，乱了以后我就很难适应，因为毕竟年纪也在这儿了嘛，不是说一二十岁、20来岁的郎当小伙子。那现在我也40多岁了嘛，到那边以后，我是觉得，哇，真的不习惯了，你知道吧？虽然在那边生活了20年，但是我回去了就觉得非常不适应我如果再往北，比如说到了山东山东以北到东北，我可能都受得了，但是唯独常州那边的天气长江流域的那种湿冷的天气，我是真的很难适应了。那在越南是非常舒服，越南体表也非常舒服。那我们聊完这个话题呢，我再切一个比较沉重的话题这个话题呢就是在越南认识，当时我来到越南就认识了一个朋友，认识了差不多有6、7年了这兄弟呢就是今天他老婆给我发信息，让我非常震惊他说他老婆是越南人当时我跟他认识的时候，他老婆还没有给他生孩子，当时大着肚子跟他认识的。当时认识的时候，他是人生低谷期，然后经济条件也不好，也是有时候也经常找我来周转一点，然后有时候就1、200块钱或者2、300块钱来周转，生活非常艰难。然后后来呢，他日子开了店以后，日子慢慢变好了。然后他老婆是越南人嘛，也是不离不弃的，一直在陪伴着他，来协助他一起成长。那这个过程呢，其实是我觉得对一个男人来讲，应该是非常幸福的。但是今天他老婆给我发了个信息说，他在外面吸粉，然后找小姐，然后就是经常夜宿在外面不回家，然后拿着赚到的钱，就是开店赚到的钱，从店里把钱拿走，来消费掉，然后他老婆也没有钱，然后他也不给他老婆花钱，我觉得这个让我非常震惊。当然这兄弟呢，也是比较豪爽的，也是比较就是那种江湖气比较重嘛，就是有朋友来了，这个我买单什么东西都是这样的。所以他老婆跟我说这些东西的话，我是半信半疑的。但是他老婆给我发了很多视频照片来佐证这个事儿，我觉得非常吃惊在越南这个地方呢，其实人是很容易，呃，
就是很容易堕落下去的，因为你面对的诱惑太多了。我们就拿这个吸这个面粉来说啊，这个以前老魏也接触过这样的人，我给大家讲一个，就是我自己亲身接触过的，在越南，有朋友在 KTV 里吸这个东西，这个事情呢，就是在疫情的时候，当时我们认识了一个做水果的老板，那请我们去吃饭，吃了饭以后说是去唱歌啊，老魏是不会唱歌的，然后在 KTV 里我是非常放不开的，我是非常不喜欢那种环境，我觉得那个非常嘈杂，我坐不住的。嗯，我们就唱了歌，聊了一会儿，大概一两个小时，一个多小时以后呢，就是那个 KTV 的那个管理啊，就过来清场，把那些不相干的人都，就是特别是一些服务人员啊赶走，留了几个就是能够陪他们玩的，然后我们就转到另外一个包房。这我这个事儿呢，我也就知道了，为什么不管是国内还是国外，一旦 KTV 啊是这种娱乐场所，一旦失火，就是这非常容易人在里面出不来，非常容易烧死的。因为我们就是犄角旮旯里面，反正走进了一个包房，那个包房是没有人带你根本进不去的。那进去了以后，基本上就我们这几个人，还包括一些那个服务的那个小姐，那小姐也比较能放得开嘛，然后就开始大家就音乐响起来以后，然后就唱歌，唱完歌以后就他们用那个纸板一样的，就是那个小板上面一条一条的那个面粉一样的东西拿过来，当时我给我朋友说，我另外一个朋友啊，我们一起去的，我就给他说这是不是那个白粉？我朋友点点头，我说那咱可别碰。然后他们在玩的时候让我来尝一尝，我是没有尝的，然后他知道我是做自媒体的嘛，他一直看我的手机，那个买单的水果老板啊，做水果的老板一直看我手机，然后后来我索性就把手机放在桌子上，因为他担心我把这个东西拍下来嘛，但我肯定是不会拍这些东西的，然后我就把手机放到一边，然后就继续玩了一会儿呢，就是我给我朋友使了个眼色，我就比划了一个这种手势，那我们就给他打了招呼，我就走前面，我还把我的手机相册打开，给我那个做水果的朋友看了一下，我说我什么也没拍也没录这个一定要讲清楚的，不然哪天如果万一有视频流出来，他会怀疑我的，对吧？所以我们就走了，这是我人生中唯一一次离毒品这么近的一次这个其实，在越南很多厂子里面都有这些东西的。人如果说想堕落的话，在越南很容易沾染上这些东西，然后就是 KTV 的小妹妹也是非常开放的，你陪她吸了以后，或者说哪怕不陪吸，然后让她出去玩怎么样，你只要肯付钱，你可以得到你想要的一切，所以在越南这个社会呢，面对的诱惑非常多，很容易把自己的初心给丢了，然后我回过头来我说这个朋友呢，当然他做什么的我也不能说因为我们中间有很多人认识的。这兄弟呢，刚开始也是非常非常不容易，那跟他老婆两个开了店以后一起打拼，慢慢的钱也赚到了，生意也好了，那忘了初心以后就开始走这种路了。他老婆给我发了这些信息以后，我找我们认识的人，因为我到了平阳以后，我跟他就很少联系。我到了平阳以后。那我们之间就是偶尔问候一下，但是基本上是很少见面了。那我找我们共同的朋友来了解了一下，确确实实他也存在着这些问题，比如说他老婆说的这些问题也确实存在。那我就非常吃惊，我就希望这兄弟呢也能够振作起来，把一些坏毛病改掉。那其实，我们的人生不是靠这些来麻痹我们，我们要有一些积极的或者人生有意义的一些东西，我们去追求，不要追求这种让我们麻醉的东西，我觉得这非常不好，这个话题就有点沉重了，我觉得这是一个比较真实的事情，我给大家分享一下，就是我是非常震惊的，因为在越南这种事情，其实很多，因为在越南创业，说实话的非常不容易，我老魏在越南这么多年，我亲眼见了很多创业失败的。或者说在国内带了很多钱，在越南到最后走的时候一分不剩的，甚至连个机票都买不起，
要找朋友借钱买机票回去的，这种非常非常多就是创业失败的案例非常非常多，但是走偏路的也非常多就是有机会老魏再给大家一点点分享我亲身经历过的或者亲眼看到的或者听说的一些故事，分享给大家。因为我没有太多的时间去拍摄，用这种方式来给大家做一个交流或者说再给大家分享一下在平阳发生的故事或者在越南发生的故事。那我觉得如果大家喜欢听的，我就慢慢的照着这个主题做下去。但是我希望那个兄弟呢，到时候我会有机会到胡志明，我再给他见个面，再跟他聊一聊，希望他能改正吧，改正自己的坏毛病。但是我觉得靠语言是真的没有办法来说服他的，因为这个一旦走偏了，这只有碰得头破血流，才有可能悔过自新，人就是这样。好了，那本期的分享就到这里，我们再见，拜拜。